亲爱的台湾，谢谢。最近台湾受到了全球的瞩目。哦，对啊，现在美国所有的新闻媒体都天天报道你们的成功，赞美你们的，因为你们处理疫情做得真棒。对，每次看到都觉得哇，好开心，好感动。但不只是因为你们对这次疫情的反应很厉害，也有很多其他的原因，我们外国人都爱台湾。所以我们都想要对你们说谢谢，谢谢，谢谢台湾，谢谢台湾，也谢谢台湾，谢谢，谢谢台湾。I want to thank Taiwan. 谢谢台湾。Thank you, Taiwan. 谢谢台湾，谢谢台湾，谢谢台湾，谢谢台湾。台湾的皆さん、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台湾，我们谢谢你寄口罩给美国。谢谢台湾寄口罩给法国。感谢台湾捐赠口罩给需要的国家。I just want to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10 million masks. You set an example for us here in America. 恩重如山。谢谢台湾 for letting me live in Taiwan and be safe there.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super fun night markets. 特别喜欢 driving. Thank you Taiwan for your food because little fatty's gotta eat. 我爱台湾，因为台湾有很棒的环境，让很多 YouTuber 有自由创作的空间。I want to thank you for the shaved ice, most delicious dessert I've ever had. 谢谢台湾对素食者这么好。东部的高山，西部的城市，然后还有加州。谢谢台湾，你们又热情又好客。Thank you for your delicious black sesame syrup and ice cream and for the best hot pot. 谢谢台湾，让我提高我的声纹。我中文好烂哦。你们的 Coco 很好喝，真的是谢谢你们帮助我学习中文。台湾真的有大家庭的感觉，我很爱台湾。谢谢台湾，让我提高我的中文水平。Yeah, 你最棒。好，也谢谢台湾。把我们中这么好吃的芋头，谢谢台湾教我中文，让我认识我老公。谢谢台湾让我找到我的另一半。彼此彼此。Thank you for your beautiful mountains and sun moon lake. 谢谢台湾对大家的爱。谢谢台湾给我为别人体贴的榜样。台湾的皆さん本当に親切で、食べ物は世界で一番かもしれない。是不是很可爱呀？谢谢台湾给我们冬瓜汤。台湾人教我 nice 的定义。好想你们，你们很棒。Love you, love you all。最后，我们想谢谢台湾为我们全世界设立一个这么好的榜样。哦，对啊，我们很希望你们都能感受到我们对你们的感恩。对，我们爱你们台湾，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